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世界。今天我要跟 YU 斜跑马车啦。我们在玩炸弹兵墙，一道具龙之道场，目前0-0，然后我们玩六回合就休息了。哦，这个位置对我来讲有点不利，因为各位有看到那个上次的炸弹兵的那个影片吗？大家有看到我的玩法对不对？会不会大家要学起来？希望不要跟上这组游戏，差点就被玩。我现在只剩两颗气球。我们装备歪一边了，不管，开始狂轰乱炸。啊，歪一边，应该18分。应该前后都还可以防御。前后。YU 太强了，翔的世界甘拜下风啊！怎么会？哎，红家打给我，我都没注意到哎。喂 ，YU 找到我的破解法哎，他竟然第一名！等一下，我等等断线。啊！结果还是跟红家通话成功，那个幸运的跟红家还是来凑热闹。幸运的跟红家网路断掉，不是吗？哇，玩具机挖断了，不中了，应该中不中家了吧？不知道，因为我们家那么好废，我不知道这么多那么废，不过我肯定中不中。我现在唯一的一分就是靠那个准备，我现在唯一的一分就是。
靠那个废物了。哦，我两次都打到真的，可是万一停在我后面，再放一发，不要看到我，看到我后面有人在身上，互相找一颗星星。想过万一如果炸弹，我们还有，这是一个假动作。我集中了中间，转轻松再击败。拿下去的算了，这次应该不用练。